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国防部陆军金鹰2翼炮兵指挥部，有一个女士官过年的期间，竟然和男朋友美丽的轿车的后座，然后偷渡，带男朋友入去军营，女生的宿舍待2天，2天的时间拢无人发觉。 一直到女士官的同事发现这个女士官怪怪，这代志才来出破。这个女士官是互寄2支的大告、3支的小告来撤职，警卫甲连长嘛连带互处分。陆军团证实真正有这代志，已经要求相关的单位要加强管理。 正笑一个秀，动作改准，国军陆军第一炮兵指挥部实弹演练射击，展现咱台湾军队实力。不过，前一部队却传出有查某士官偷带男朋友，寄来到查某宿舍住。 陆军伫炮击部一个女士官趁过了过年休假，协助男朋友避伫了汽车后座，顺利把车驶转来到营区，让男朋友回归大避来待2天的时间。刚一栋大楼安全士官同僚竟然都无人发现，直到查某士官同事发现伊情绪怪怪，代志才不空，伊用寄2支大告、3支小告退职，移送检调侦办。多项大门警卫呀，女士官的顶司连长拢爱互处罚。 扮演这个重要的就是炮兵的角色，因为炮兵要有很好的一个数学基础来算这个三角定位。以 M11洞自走炮来讲，它的炮弹最高可能就是单枚就可以重达90公斤，所以这里的女性士官兵其实也非常的勇敢。专家讲，伫炮击部是陆军第6军团重要打击部队，部队名叫做金星，头发就亲像真星，有 M1控型自走炮和微风进前备 M142海马斯导管火箭，是北台湾国军依赖火力支援，将这防止中国反台军头部队。211炮指部所属周姓士官于今年2月间。 违反营规，悉军之有人入营过夜，经单位查证属实，将依相关法规重惩撤职，并移送法办。不过，这摆女士官知法犯法，就是连假军营也无人得嘞，甲男朋友偷带回来被防发现，佫是连续通过军内安检的关卡，冇大家看到营区安全门是800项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